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卢哥。我从以前到现在，其实都有一个改车梦，好不好？就是想要把速克达改的我心中所想的那个样子。但是呢，到了现在啊，我这个梦想还没有实现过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的速克达，有没有这一台 Force？ 全原厂个胎革迷梦。就是我这个梦想啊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办法完成。所以说呢，我今天有找到一个幸运的，做了100多个签里面，从中去挑选一个最幸运的 No.1。这个就是我妹这台车。不爱。上次帮她爆改完之后呢，算是改造失败，因为她很不喜欢。白痴，关掉啦！手起来说说。所以说这一次呢，我要贯彻始终，帮我妹改一个屌炸天的东西。来，当自己家。凶八婆不在家。什么？为什么他有2台手机？好舒服。这是他外出的口罩。讲，身为一个最专业的图习官，我们要时常来检查我妹房间到底藏了。这到底是哪里呢？这什么？这什么荒废现场啊？我记得他的钥匙好像都会放在这个包包里面。哦。好，各位，那我们现在呢来到这个藤野车业啊。我手上呢拿着一个神秘的黑暗物质。好吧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就来演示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厉害。黑色接在负极，然后。请注意倒车，请注意倒车，车辆右转弯，请注意安全。等一下我们就把这个装在我妹车上。人才啊！有人会被杀了吗？应该不会了，上次都没事。医生，我一定说你是共犯。哇，莫名其妙就吓死了。好，所以说呢，现在老板帮我们装好了嘛，喇叭我们就直接藏在这里面，接起来这样应该就有了吧？反正我们只要刹车就是请注意倒车，然后方向灯。喂，彩珍哦。你说你5点05到高铁站是不是？对啊。好啊，我去载你。好。好 ，OK， 5点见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而且我跟你们讲，5点这个时间，下班的巅峰时段，车子一大堆。请注意倒车，请注意倒车。对于这个改车的梦想啊，实现在了我妹的车上，觉得我现在心里面是非常踏实的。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好不好？然后等一下就帮我把我妹的车放在那里，然后让她骑回家。请注意倒车，请注意倒车，车辆右转弯，请注意。那我现在呢，把我妹摩托车先停在这个停车场，然后我们等下去前面的接送区，直接等她有没有？然后她从高铁站走出来，看到我这哥哥在那边等她，她也会觉得好开心，好暖心。Oh, every time I see you, 그대 눈을 볼 때, boy. 快来接我，因为很想你啊。我刚刚一直在睡觉，我好累。都是我帮你拿。这个包包我帮你背。好啊，那走啊，我们回家啦。往哪边走？哇！什么？他刚跟我讲话。这声控的啦。靠！他说请什么？请注意倒车啊！
刚刚帮你带去更新软体了。我跟你讲话好扯那哦。深度呢？啊，火车油门呢？不然你问他，你现在要干嘛？他要倒车，你要倒车。1比1，开不开心？那为什么我只按一下刹车啊？哎，要刹车嘞！干嘛不敢吹油门了？哎，你这个很酷哎！你这个真的很酷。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啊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你骑车有在打方向灯的吗？有啊，有确定吗？有啊。你有在打？那你打开我看。哎，你在哪里改的？你想改吗？这台车更新完之后，有没有？它结合了机车以及连接车，还有一个船，什么船啊？大船进港喽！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 Jack it up.